年特别火爆的一款涡轮式无尘切割机，它自带吸尘器，切割时灰尘从上面的管子里直接吸到袋子里，不管是切割石膏板还是木工板都很干净。切割机配上咱家这款断料锯使用的话，可以精准无尘切割，快速断料，又精准又方便。咱们这款切割机啊是大功率纯铜芯电机的，可以安装110和125的锯片，动力非常强，效果非常好，不易烧电机。喜欢的木工师傅啊，千万不要错过。